出大事了，兄弟们！前2天我刚发了全身位快烟教学，今天这一波更新，全部出身位向后调整，现在只有1、2、3、4号位能够丢快烟了。现在我把这几个身位最新的快烟丢法教给大家。3号位瞄准第3个架子与墙的夹角，进步走1步跳投，这是5刀烟。还是3号位瞄准字母 R 的下面，进步走1步跳投，这是警钟烟。4号位瞄准字母 B 的上端，进步走1步跳投，这是5刀烟。还是4号位瞄准字母 A 的右脚，进步走1步跳投，这是警钟烟。然后就是快播点烟了，这里就拿2局给大家看。实际上自己在游戏里面是很容易对点的，也没有像素瞄点，基本上都是容错率很高的点位。那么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